不乖的球。啦啦啦啦！大家好，我是世界上最可爱的果子鼠。最好啦，我才是最可爱的。哦，明明就是我。真是的。是我啦。那请观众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。一定是我。唉，再见。才懒得理你嘞。哎，有球哎，那我就来踢一下吧。嘿，哈，啊，好痛啊！可恶，把你踢走，哈！